我的头好疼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别担心，你刚才受了很重的伤，现在已经帮你治疗好了。接下来你有一个任务，那就是去消灭电钻泰坦人。这个家伙对我们的阵营存在着巨大的威胁。OK。时钟泰坦人，你终于来了！这群马桶人已经被我干掉了。怎么回事？你这个家伙，为什么会对我动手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丫的还来，看我不随便你！电钻泰的人，我今天的任务是消灭你，时间暂停。想干掉我没那么容易，接招！可恶！刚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这家伙好像重伤了我。我的身体好像受了很重的伤。电钻泰的人，跟这个世界说再见吧。牛掰！